来三亚是来参加EMEA 上市发布的一个直播，那么等一下直播就要开始了，在这个短暂的时间呢，我给大家再来回顾一下这辆车的一些亮点。其实昨天我下了飞机之后，沟通完工作就先迫不及待的去试驾这一台 EMEA R 加了，哇，真的是这个印象非常的深刻。你想吃什么？你看着买吧，这个麦当劳你比较熟悉。那是。我们现在听一下这个 KEF 的音响，也是英国的一个国宝级的品牌。VJ Jam Battle Mix Activated。这是什么歌啊？这首歌的名字是一般音响扛不住九地环绕。我的蔡琴呢？我要听。我会觉得它非常的线性，而且呢又敏捷，同时又会觉得它底盘很柔韧，快是一定的了，它都是一个圈速之王了。同时呢你会觉得它的转向也非常灵敏，很快，整个的悬挂对路面的那个处理也很快。就这辆车开起来，我会忘记它是一辆电车，它让我还是能感受到那种人车跟路之间的交流。我相信喜欢驾驶的朋友对这种感受和这种激动应该是很有共鸣的，这一部 EMEA R 加就可以给到你。那么我们现在怎么转到后面来了，那就先说说这个尾部。 R 加的 logo 一看就非常醒目，而且我觉得它的尾部看上去就有不明觉厉的感觉。首先这么宽的一个尾翼，而且是原厂出的，另外它打开还是双层折叠尾翼，碳纤维的，你说有多帅。同时下面呢有主动的后扩散器，那么它的速度如果超过每小时90公里的时候，它就会主动的打开。那么这个尾翼可以给这辆车增加215公斤的一个下压力，让这个车稳稳的在地面上飞行。但是我个人特别喜欢的其实是它的这个尾灯，它的这个尾灯贯穿式尾灯，在夜晚亮起来的时候它很精致，而且是很修长的，就会衬托出它独特的这个辨识度和高级感。还有一点我蛮喜欢的，对了，忘了提醒你，不要因为 EMEA R 加太美然后就紧紧的贴着它看，因为如果它被追尾的话损失很惨重。因为它有什么呢？首先碳纤维大尾翼，对吧，双层折叠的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隐藏式的激光雷达，另外这个灯也很贵，记得我那辆智己 LS7 的那个灯被撞坏了吗？非常贵。还有就是下面的全部的碳纤维套件，主动的后扩散器，所以离它远一点，可远观不可亵玩焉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后备箱，打开之后你看这个角度很大，然后很容易放东西进去，另外这个高度也很适合拍照，是不是很舒服？我知道你在拍什么，你在拍它这个硕大的风道，对不对？的确是很性感，我也很喜欢。EMEA的这个钥匙是不是很好看，非常精致，像不像女生的一个饰品？而且呢它车内的整个氛围的质感也是跟这个钥匙一样，就是你觉得哪儿哪儿都很对。首先呢它的设计其实跟 Electra 的这个车内的设计差不多，但是它的材质上面的运用真的很大方，你看我手摸到的地方，大面积的碳纤维，大面积的 Alcantara， 然后这种 Napa 真皮的这种打孔真皮的包覆，尤其它还是一个4张运动座椅，每一个座椅都有按摩座椅加热通风，就很舒服。你看这个，来碳纤维是不是很棒？然后包括其他的这些亮点，比如说这个天幕，就是我可以点开的，有10块分区单独控制，在后面控制，这些我相信你们都看了好多遍了，之前在车展上我也给大家有拍过了，所以我就不讲了。还有就是这辆车我昨天小助理开的时候，我坐在后面，它1.85米，它的这个座位已经调得很厚了，但是你看一下哈，我坐在后面整个腿部空间是非常宽裕的。还有就是它的开门，
就是它会慢慢开门，包括你看我踩一下它慢慢关门，这种小小的仪式感其实女生也会很喜欢，增添了一些优雅。我挺直背，头部空间也还可以的，因为这个车它是一个这种轿跑的姿态，它其实并不是特别高，你看整个的空间的感觉，尤其是座椅的这种承托性，它会让你在加速的时候感觉到很有安全，但是又不会觉得特别难受，不像很多赛车座椅那么的硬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感觉也是我很喜欢的。你看我后面是不是很经典的麦当劳配色，小助理喜欢的。那么 Emea 它有五个颜色，我们今天的这个绯花橙，然后索拉黄，还有那个极光灰我还蛮喜欢的，还有就是黑和白。那么其实我有一个好朋友，他们家买的就是 Electra， 我觉得他们家的这个用车的场景就是非常典型，因为先生呢很喜欢玩赛车，但是他不可能陪一边陪两个女儿一边然后去开赛车嘛，都太小了，所以后来他就买了 Electra， 满足了自己对于这个驾控乐趣的需求。另外太太呢坐在车里又觉得哇这个车很舒服啊，然后很精致啊，然后音响也不错，小孩子呢又觉得它的智能化也很好玩的车机反应很快，所以一家人都非常的满意。然后重点来了，你知道我的这个好朋友他平时自己接送娃的时候他开什么车吗？现在Emea来了，是不是遇到劲敌了？就看晚上的价格了。工作了，工作了。准备直播了，等一下。照相哦，它像是一个偏光镜，是不是？好好玩哦！你不认真去看路特斯的历史的话，它对于大家来说就更像是一张白纸。但是当你真正去发掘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的历史这么的辉煌。对，是弯道之王，而且是空气动力学的鼻祖。而且我觉得它的历史特别的振奋人心，格林·查普曼先生跟他太太的故事，很让人很励志。这个是澳门大赛车博物馆的那辆车。这些是完了以后，大部分的相声都在里面都有。收工了。哎呀，站了一晚上，没位子坐。